大家好啊，我是蔡律师啊，我们在新卫明律师事务所，跟我在一起的呢是我们新卫明律所的合伙人杨律师，然后呢还有刘月先生啊。那我们今天呢这个视频呢给大家讲一下2024年绿卡申请啊在美国办理移民的一些当前形势和注意事项啊。这个刘先生呢和我们一起也有一些绿卡申请移民方面的合作啊。那我们办理的这个有职业移民和其他类型的，像这样的绿卡和签证申请，都取得了顺利的批准啊。那今天呢，正好我们大家在一起，我们一起来介绍一下。那我们知道呢，我们新卫明律所呢是2009年成立的，我们已经有15年的历史，为数千位各类申请人取得了这个移民绿卡和签证的批准。那我们律所呢有多位。有这个理工科 PhD 学历和这个科研经验的啊，这样的专业人士啊，然后呢，我们在过去的十几年里一直有很好的 track record。那接下来呢，请刘先生介绍一下，比如说他和我们合作，以及说他自己在作为移民领域的专业人士啊，这方面的经验和观点。然后呢，请杨律师也介绍一下，当前美国绿卡移民申请的形势。好，那刘先生。哎，谢谢蔡律师。专业人士谈不上，但是今天很高兴来到这里。然后之前跟蔡律师还有杨律师，包括新卫明律师事务所的一些合作，以及一些 case 的申请，包括 L1、NIW 跟一些485的递交，无论是国内还是在美国的申请人，都取得了非常顺利的成果。然后今天很高兴呢来到这里，交流一些现阶段美国职业移民绿卡的申请情况吧。我们就是看到，像过去的一年里边，像中国，EB1、EB2、EB3 都有不同的情况。像 EB2、EB3，这个排期交替领先，然后好像新的财年里边，EB3 又有了一些后退了120多天。然后也是想请杨律师跟蔡律师谈一谈，有没有必要申请人做一下降级啊，或者是如何应对这种排期的轮番的前进。还有像是 EB1 今年，虽然说没有倒退吧，但是不像往年有比较大幅度的提高，这样的情况如何分析？对。好的，谢谢。那请杨律师介绍一下，比如说过去一年里啊，然后 EB 一二三类别的情况，那当前的形势和建议。哎，好的。在过去的一年里面，那么我们看到，不管是 EB1、EB2 还是 EB3 这几个category，它申请人数都是暴增啊，那么因此带来的结果就是这个排期的缓慢前进。比方说 EB1 和 EB2，那么排期都前进的非常的慢。这个今年这个10月份新财年以后，EB1 和 EB2 都有一些前进，EB3 啊，那么反而变得更慢了。在过去的一年里面啊，我们为很多的客户，那么包括各行各业的，有学者、商人，还有艺术家，取得了申请的批准。那么展望就是将来的，那么我们预计啊，这个不管这个 EB1、EB2 还是 EB3，那么它的这个排期可能还是会继续保持一个缓慢前进或者是停滞的这个阶段。那么申请人的增多，那么导致这个排期前进缓慢。那么好的解决方法是什么呢？就是尽早的来办理这个绿卡的申请，然后在绿卡的这个排期里面把你的位置确定这样有助于尽早的到绿卡。好的，谢谢杨律师的介绍。那我再补充一下，总结一下。那有一句话呢，说叫种一棵树最好的时间是10年以前，其次呢是现在，对吧？临渊羡鱼，不如退而结网。那这个如果说你在几年前啊就提交了申请，那当然最好。但是呢，过去已经发生的事情没有改变啊，没有办法改变。那么如果说错过了此前的时机啊，现在申请呢，还是当然比一直拖延下去要好。那我们知道呢，现在这个疫情过去以后，每年从中国到美国来的留学生数量有个反弹，仍然还是比较多的可能有将近10万人新来到美国留学。除此以外呢，还有往年留学积压的，还有从中国直接到美国来工作的，还有访问学者，还有他们的家属。
那么僧多粥少，当然了，这个考虑到这个需求和供给的这么一个反差那么相应的呢，排期前进会比较缓慢但是呢，我们看到像印度人排期的时间比中国人要更长那么印度人并没有放弃希望那移民局呢仍然在大量批准这样的这种各类职业移民和亲属移民。那么比如说如果职业移民的I-140批准了那么会有很多好处过后呢如果办理新的类别还可以继续沿用较早的优先日期。而且呢比如说 H1B 持有人他的140批准了呢他 H1B 可以一直拿下去超过六年然后呢配偶也可以有 H4EAD。如果呢你是中国留学生最近来到美国上学或者说现在刚刚毕业那么我们建议呢就是这个事情呢不要因为一些比较耸人听闻的各种说法然后呢丧失希望丧失信心那我们看到呢绝大多数这个留在美国的中国专业人士还都是留学生出身的像这样那么当然现在可能比原来要更困难一些但是呢还是有各种办法那么除了像 H1B 抽签也还有别的能够解决个人身份问题的各种途径总体来说呢叫临渊羡鱼不如退而结网那么希望呢申请人抓住机会抓住这个时间窗口来尽快采取行动如果有更多的具体问题可以再联系我们大家谢谢刘先生，你还有别的要补充的吗？对，刚才杨律师跟蔡律师就讲得非常好，就是包括要尽早开始准备，然后还有很多的不同的 strategy 应对不同的情况。我可能就加一个小的点吧，因为我来自科技行业，大家也可能知道，从2022年以来，包括互联网公司、软件公司，陆陆续续有一些裁员跟一些 layoff 的情况。这些情况发生之后呢，如果有之前锁定的140，像蔡律师所说的，那无论是换到工作或者换了公司之后，仍然可以用以前的排期，包括有锁定了140，有批准的140，也可以再继续的抽签 H1B。而且因为这些情况呢，如果是遇到身份的问题呢，也可以来咨询新闻名律师事务所，针对不同的无论是疑难情况还是一些身份的解决都有对应的方案。好的，谢谢。